Hello， 大家，今天聊一聊怎么写 diversity statement。和 teaching statement 一样，我是分三段式来写的。第一段用一两句话简单的概括自己对 diversity 的态度，支持。第二个部分呢，就要具体展开一下自己在促进 diversity 方面的经验和想法。我在第一次申请教职的时候呢，在促进 diversity 这个方面的经验非常非常的有限，全部经验就来自于我做 TA 的时候跟少数民族同学之间的互动，还有就是呢，我在读博士做高年级博士生的时候呢，辅导过一个低年级的非裔同学，我们两个最后呢还一起发表了文章，所以我就主要针对这两段经验呢展开了一些具体的讨论吧。如果大家有什么具体的经验就展开一下就好了嘛。但是我刚才就想了一下，可能呢大部分的同学没有任何跟少数民族同学交往的经验，那这可怎么办呢？比如摄影师他其实就没当过 TA、你算是没当过吧？对啊对啊，基本上是没当过。我当 TA 的时候其实很简单，就是一个 seminar 的课嘛，就相当于是每周就是组织一个 seminar、有一个同学会 present， 我只是在那儿组织一下就可以了。班上也没有任何少数民族？对对，是的，没有的。并且你实验室里无论是博士生或者是博后阶段也没接触过任何少数民族同学？对的。那其实像摄影师这样经历的同学呢、又是很多的，这种情况怎么办呢？刚才我跟摄影师讨论了一下，他跟我说呢、如果是他，那他就主要集中在议论文部分，就大谈特谈自己以后当了独立 PI 以后会如何促进吧。当然了，这样做是没有什么问题，可是我想这一整页如果都是在讲一些很虚的东西，是不是也不够呢？或者说怎么才能让他写的就更完美一些呢？我刚刚就想了一下 diversity 这个词呢，当然了我们主要现在谈论的都是指少数民族嘛，就是指非裔和西裔的同学，可是其实呢它广义上是包括很多其他类的同学的，只要是在学术界 underrepresented 的群体，你促进了它的发展都可以算作是促进 diversity。 所以你可以促进的呢是一个群体中的种族的多样性，也可以是性别的健康状况的，比如首先它就包括女性，女性在科研圈子里面呢是一个历史上都 underrepresented 的，也算是少数派。其实 diversity 就是说要促进少数派，我相信很多同学在促进男女平等方面应该还是都有一些相应的经验的吧。这样提醒了我，好像大学里面好像我们不是资助过就是希望工程师学女同吗？哎，对的哦，我觉得这方面的经验就可以写一写嘛，对吧？在促进 underrepresented 的性别方面大家做出的贡献嘛，有的经验嘛。或者就比如在国内有一些暑期实验的经验啊，比如去山区支过教啊，或者去当过志愿者，去服务过一些残障人士啊，这都算的，我觉得。对的，或者是有些同学呢自己就是国内的少数民族，比如说我们那里就有很多回族啊朝鲜族的同学，那自己呢虽然是没有促进过在美国这边少数民族同学的发展，但是可以聊一聊自己在国内作为国内少数民族的体会，是吧？就有点像上一期呢 teaching statement， 有的同学就说自己呢没有直接 teach 别人的经验，大家虽然没有教书的经验，可是都有被教的经验嘛，那就可以从学生的角度讲一讲自己作为学生是希望得到什么样的教育呢。就是如果同学本身在国内就是个少数民族的话，其实这个切入点是很好的，因为就是你作为一个少数国内少数民族，你是知道就是说促进这件事情对你有多大的帮助的呀。对，所以说你作为一个少数族裔的话，再来做促进这个事情的话，就是水到渠成的事情，就是刚才你说了嘛，因为我是没有就是跟少数族裔同学的就是共事的经验的嘛，所以说如果说比如说我想象一下，如果我真的在申请这个位置，如果我要写 diversity statement 的话，我可能会提前比如说半年会就开始准备，我就可能会去找一些附近的就比如说做志愿者啊这样的机会，就争取把自己的这一块弥补起来。是因为在美国 这些机会其实挺多的，你如果真是想做的话，其实你只要提前半年到一年的时间的话，其实是很多机会可以做这些事情的。我在跳槽的时候呢，因为已经独立过一段时间了嘛，所以在促进 diversity 这方面自然就是更有一些经验了，所以我就写的会比较具体啊，我就写出了自己跟少数民族同学啊，还有促进了多少女性的发展嘛，就包括一起写 grant 呀，一起写 paper 啊 ，mentor 了多少个学生啊，参加了多少个学生的 committee 啊。如果大家想做的话，有很多这种少数民族参加的 summer program， 像以前罗村的话，还有专门提供给残障人士的 program 嘛，大家都可以多关注一下哈。如果要是写的话，大家也有
有经验呢，最好就写的具体一些，比如说自己一共呢培养了多少个 trainee 啊，这些同学里面呢有多少个女性，对吧？它就有一个百分比在嘛。如果已经是50%或者甚至超过，那你肯定促进了女生的发展，对吧？然后你如果有10个同学，有5个是少数民族，那你一定促进了少数民族同学的发展。其实我感觉就是那个 diversity statement， 它就是主要就是一个态度吧。我觉得主要就是，就不管你以前做过什么，以后想做什么，它就是一份材料，你必须要准备这份材料，然后你就要有一个就是正面的积极的态度，我觉得让 competition 看到就可以了。其实就是说你真的如果真的是没有什么东西可写的话，其实不用担心，就是你代表你这态度支持这件事情的，我觉得应该就够了。对的、大家有什么问题一定要留言给我啊，不要忘了订阅以及点赞啊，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